家人们，快来看笑话！刚出的大新闻，当地时间4月20号，美军中央司令部跳出来刷存在感，在社交媒体上发了个声明，那叫一个理直气壮，说他们当天向一艘伊朗货船开炮了，直接把人货船打瘫痪，让他失去了推进动力。我当时就笑了，美军这操作跟街头小混混找茬似的，仗着自己胳膊粗，说打就打，一点道理不讲。你们猜这货船犯啥错了？啥大罪也没有，就是正往伊朗阿巴斯港开，没听美军的指令而已。后来才知道，这货船叫托斯卡号，悬挂着伊朗国旗，长径274米，重量都快赶上一艘航空母舰了。美军说他受美国财政部制裁，就二话不说动手了。更搞笑的是，美军还拍了视频发出来炫耀，视频里先是警告货船，然后就开炮，一副我最牛的样子。美军用的是斯普鲁恩斯号导弹驱逐舰，对着货船的机舱哐哐开了好几炮，把机舱炸出一个洞，硬生生把货船逼停，然后派海军陆战队员登船，现在还把这货船扣着呢。美军还大言不惭地说，自4月13号开始，他们在波斯湾和阿曼湾封锁伊朗所有港口，已经逼得25艘商船掉头或者返回伊朗了，那嚣张劲儿仿佛整个中东都是他们家的。结果呢，报应来得比闪电还快。据伊朗塔斯尼姆通讯社、光明通讯社这些靠谱媒体报道，当地时间4月20号凌晨，也就是美军动手的第二天，伊朗直接不惯着发射了多架无人机，对着好几艘美军军舰就冲过去了，实打实的还击，一点不拖泥带水。可能有人会问，伊朗的无人机能打过美军军舰吗？你可别小看伊朗的无人机，我给大家科普一下。伊朗这次大概率用的是见证者136无人机，这玩意儿说起来可有意思了，被戏称为空中小摩托，因为它飞起来的声音跟摩托车轰鸣似的。这空中小摩托看着不起眼，实力却一点不含糊。它机身长3.5米，翼展2.5米，用的是轻型复合纤维板做的机身，飞得又低又慢，雷达都不容易发现。而且它成本极低，不用复杂的操控，预设好航线就能飞，一辆卡车就能装6、7架，批量发射，能把敌方的防空系统耗到崩溃。最关键的是，这无人机是自杀式的，机身前面装着50公斤的战斗部，相当于一枚155毫米的重型榴弹，威力大到能摧毁大部分地面和海上目标，破片杀伤半径至少100米。只要被它撞上，美军军舰就算不沉也得掉层皮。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这见证者136早就上过战场，战绩还不少。2024年4月，伊朗打击以色列的时候，第一批发射的就是这种无人机。俄乌冲突里，俄罗斯买过去，改名叫天竺葵。2. 用它击毁过乌克兰的自行榴弹炮装甲车，还重创过乌克兰的拖船，把乌克兰搞得焦头烂额。美军本来以为自己炸了伊朗货船能耍耍威风，没想到伊朗直接掏出空中小摩托追着他们的军舰打。估计美军当时都懵了，我怎么就惹上这么个硬茬？更讽刺的是，美军平时总吹嘘自己的防空系统多厉害，什么苍蝇都飞不进来，结果面对伊朗这种低成本无人机，估计都慌了神。为啥？因为这无人机太便宜了，你用昂贵的防空导弹去打它，纯属亏本买卖。不打吧，它就往你军舰上撞，怎么算都不划算。伊朗海军司令早就说过，美军的海上封锁本质上就是海盗行为，现在看来一点没说错。美军在中东横行了这么多年，到处找茬，欺负弱小，这次碰到伊朗算是踢到铁板上了。有人可能会拿伊朗的无人机和咱们中国比，那我就多说两句，不是升华就是纯科普，让大家看看咱们中国有多牛。咱们中国的翼龙无人机那可比伊朗的空中小摩托厉害多了，而且是全方位碾压。翼龙无人机是咱们中航工业自主研发的，从2005年开始研制，2007年首飞，一开始条件特别艰苦，堪称三无，没人、没钱、没时间。第一架飞机的机翼还是从滑翔机上拆下来的，硬生生拼出来的。现在咱们的翼龙系列无人机已经发展成一个大家族了，有翼龙1、翼龙2、翼龙10等好多个型号，既能军用，也能民用。就说翼龙1，长9.05米，翼展14米，
最大航程4000公里，能飞20个小时，既能侦察又能精准打击，出口到了好多国家，是国际市场上最受欢迎的中国无人机之一。翼龙2更厉害，是咱们首架搭载国产涡桨动力的大型无人机，最高速度能到370公里每小时，能挂载激光制导导弹和 GPS 制导炸弹，不管是反恐、边境巡逻还是应急救灾，都能派上用场。2023年甘肃地震的时候，翼龙2无人机直接飞到灾区，开展应急通信保障和灾情侦察，帮了大忙。2025年还在西藏吉隆口岸完成了横跨3000公里的异地作业，创下了纪录。最牛的是翼龙3，被称为洲际无人机，航程超过1万公里，最大载重2000多公斤，相当于一架小型轰炸机，实力直接拉满。而且咱们的翼龙无人机性价比极高，采用模块化设计，一台飞机能实现多种用途，成本比美军的无人机低太多，还比他们的耐用好用。对比一下就知道，美军平时吹得天花乱坠，结果连伊朗的低成本无人机都搞不定，而咱们中国的无人机早就实现了普系化发展，不管是军用还是民用，都达到了世界先进水平，这就是差距。回到这次事件，说白了就是美军没事找事儿，想靠武力威慑伊朗，结果偷鸡不成18米，被伊朗用无人机狠狠还击，脸都丢尽了。其实想想也正常，美军在全世界到处惹事儿，欺负这个打压那个，总有一天会碰到硬茬。伊朗这次的还击就是告诉美军，别以为自己拳头硬就可以为所欲为，兔子急了还咬人呢。更何况是伊朗这样有底气的国家。目前来看，美军还扣着伊朗的货船，伊朗也已经明确表示会对美军的海盗行径进行报复。后续会不会有更激烈的冲突，咱们还得接着看。但不管怎么说，这次美军算是栽了个大跟头，也让全世界看到霸权主义终究是行不通的。好了，今天的新闻就解读到这儿，全程都是真实消息，没有煽情，没有升华，就是跟大家唠唠美军的丢人操作。再给大家科普一下无人机的小知识，喜欢的话就点个关注，后续有新进展再跟大家接着唠。